变男生，变女生，变娃娃音。我手里的这一款智能挂脖耳机呢，想你所想，把你想要的各种功能都加进去了，自带声卡，自带 K 歌耳返，自带收音美音，全程不需要一根线就可以直播唱歌了。自带的通话变声功能呢，让你的声音是更加的有趣。搭配全新的5.49智能蓝牙芯片一键也可以召唤语音，执行各种指令，并且也非常方便。它的超距提醒和护耳开关呢，简直就是我们马上的福音啊！现在源头厂家大促活动喜欢的朋友来我直播间看看吧。带智能开关的蓝牙耳机不用了，2只耳机随手一吸就可以自动关机，在听时分开耳机就可以自动开机，反应就是这么快捷。升级 K 歌美声功能，平时除了听歌之外，还可以尽情享受自由 K 歌带来的乐趣。双击侧面的开关键可以一键 K 歌，边唱边能反听到自己的声音 ，K 歌不跑调，无延迟，用和不用差距真的挺大。还有通话变声功能，打电话时单击开关键可以一键实现变声，有娃娃音、大叔音、萝莉音等，趣味通话打破常规耳机的沉闷感。还有游戏模式、插卡模式、唤醒 Siri 等多种智能操作都可以一键掌控。电镀跑车的酷炫外观，时尚精致，推荐哦。